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斯坦索姆收益测试。我们可以看到吉安娜的收益为650斤每小时，认地者这边的收益是700斤每小时。本次测试用的是鸟格，测试次数是9趟，每趟约6分35秒到7分10秒左右。主要的收益是掉落的装备，绿装1斤以上直接丢商店，武器全部分解，有几率暴击3个强效不灭。以上的材料均已按拍卖行的最低价格售出，对拍卖行价格熟悉的可以卖到更高。刷斯坦索姆最好有大象，没有大象的话最好也有工程的机器人，可以3到4波卖一次。有防骑、盗贼、法师的刷的会更快更有效率。关键的是在 BOSS 位置处下线，用小号重置或者用出本红。以上是本期的内容介绍，敬请点赞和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具体的刷怪路线大家可以细看刷怪过程。